上次我们看到一只鸟宝宝刚刚破壳，今天我们再来看看它怎么样了。鸟妈妈还在巢中孵蛋，你看左边那只鸟宝宝动起来了，它正是我们之前见过的刚出壳不久的小家伙。今天是有意义的一天，鸟宝宝要第一次下水了。鸟爸和鸟妈在旁边鼓励他下水，他们一直在催着，但这家伙似乎有点犹豫。小家伙伸了个懒腰，看起来他已经很强壮了。小家伙想尝试下水，但他还是有点怕，毕竟才刚出壳1天多时间。当鸟妈妈回来时，他就跑到巢中间，想要鸟妈妈给他取暖。不久，鸟妈妈又下水了。她鼓励小家伙第2次尝试去河边找吃的。这次他慢慢地爬出来，在鸟妈妈的鼓励下，小家伙这次终于迈出了步伐。虽然有点害怕，但他决心要下水。他终于跳进了水里。第1次下水，他紧紧跟着鸟妈妈。很快，他就开始适应这里的环境。他和鸟妈妈一起觅食。鸟爸爸和鸟妈妈陪他玩耍，这是一个幸福的家庭。玩够后，鸟爸爸和鸟妈妈又把他带回来。小家伙急忙爬上岸，然后他们又开始休息了。